鸡胸吃清洗干净，然后沥干水。再介绍花刀，这样子比较好入味。接着我们来捣碎一些咸鸭蛋，这个是我已经蒸熟的了。这种单独的咸蛋黄呢，在超市里面也可以买得到的。我们来给它捣碎一些，捣好了之后呢，先加一点到鸡翅里面来，大概一个蛋黄的量。再来加入几片姜，一点点料酒，大概两勺生抽，它们抓均匀。然后腌制30分钟，让鸡翅腌入味。然后把腌好的鸡胸翅拿出来，沾一层干淀粉。油温6-7成热的时候，放下来煎。注意全程用中小火来煎。翻面面之后呢，给它盖上盖，焖个5分钟。好了，鸡胸翅煎熟了就先夹出来，全程大概煎个12-15分钟就熟了。再重新起锅，加入一点点底油，把咸蛋黄倒进来，炒到冒泡。炒到冒泡了就可以关火，然后把鸡胸翅倒进来，拌拌一下。好了，可以出锅啦。再撒点葱花点缀一下就可以开吃啦。今天这道金沙鸡胸翅外酥里嫩，吃起来特别香，喜欢的话可以试一下。妹妹，妈妈，我看电视时帮你几点吗？想吗？妈，这个放好了。嗯，好了，加蹦蹦啊，加高兴。改色，这个叫改色，记得吗？改色，哎，改色，嗯，好吧。改，哎呀，没改色，改色，没改色。